住的私房钱，挥不完的愁留恋。当初见他第一眼就被他深深欺骗，人生再也没有春天。从此我不敢抽烟，半夜不逛烧烤摊，朋友渐渐和我疏远。逛街必须把手牵，看到了美女要闭眼。甜言蜜语要常挂嘴边，到最后我才发现，老婆远比老虎还要凶险。结婚前一天到晚总是愁呀愁得白了头，哪里来的祖宗呀，快快给领走。大口喝着酒啊，大口吃着肉。曾经我一年给我爸你来介绍，说嫦娥和你都比不了，还说你家里房子有七八套，最少给我陪嫁三四套。和你恋爱的时候你真装得好，温柔体贴把我当成个宝。结婚之后这一切他都变了，锅碗瓢盆他家我围。结婚真的残酷吗？就躺下，饭不做，碗也从来不刷，不能打，不能骂，要让着他，动不动他就要回娘家。结婚前我也是无比潇洒，我的家就是楼下网吧。结婚后生活就有了变化，洗衣做饭以后还要带娃。我们这么在乎他，唱完了吗？你把音乐给我按了，我咋唱啊？做饭去。有人去就去。身为大人我开过火，心里面有苦我不敢说，我的老婆她不好惹呀，每天逼着我来洗锅。我嘴里面说的啥呀你呀，我心里面想的是咱们走着瞧。我洗锅是因为我热爱劳动啊，绝不是因为我怕老婆。唱什么呢？要不我洗。